OK， 所、以这个 topic 啊，八点一的时候讲到了啊 ，masyarakat Arab 啊 ，sebelum kedatangan Islam， before Islam 来之前啊，阿拉伯社会是怎样的啊？哎，新一进来啊，新一啊 ，so 新一啊 ，please 打开你的 camera 啊 ，OK， 新一啊，很久不见了啊。好，所、以我们先看看他的本脑烂啊 ，OK， 来。Van Jun 来练一下这个句子啊，练到去这个 social 这边。Secara umumnya masyarakat Arab sebelum kedatangan Islam mempunyai pendapatan dan cara hidup yang berbeza dari segi pemerintahan.Economy dan social. OK， 对了，哎，他就讲到了。OK， secara umumnya， 然后就简单来讲啊，阿拉伯社会呢，啊 ，before Islam 来之前，啊，是怎样的呢？啊，是一个啊完全不一样的一个啊一个生活啊方式啊 ，in pemerintahan economy 跟 social 啊完全不一样的啊。OK， 好，所以现在他就讲到了 ，mereka tinggal di kawasan semenanjung tanah Arab， 懂什么是semenanjung tanah Arab 吗？就是阿拉伯半岛了。你们看这个地图，看到吗？这整个就是阿拉伯半岛了，有看到吗？你们啊，你们懂什么是半岛吗 ？What is the meaning of 半岛？一向你懂吗？什么是半岛？Hello， 啊，就是它是不是岛来的？它其实不是岛来的，不是。可是它啊，有90%都是用，就是被水围着的，只有这边上面哦、是跟上面连着罢了。啊，好像我们呢，马来半岛，那我们也是在马来半岛嘞，因为我们也是好像哦，90%是被海水围着的，只不过有上面有一点点是连接着那个哦大陆。泰国那边罢了、所以是半岛的意思了啊，什么南疆就是半岛了啊。新一，你听到我的声音吗？新一 ，Hello， 可以啊啊，说新一啊，这个是你们的课本的第160面啊，你们可以翻开第160面啊啊，然后可以的话，新一啊，打开你的 camera 了啊，很久不见啊，新一，好，有问题吗，各位？没有啊。啊，这个地图呢就是阿拉伯半岛了，所以他讲了啊 ，yang dikelilingi oleh Padang Pasir Syam di sebelah utara， 懂什么是 Padang Pasir 吗？就是沙场的，好像沙漠这样的哦、就说它北部这边呢，啊 ，Syam 啊，也就是现在的叙利亚，叙利亚是好像沙漠这样的了啊，然后呢，啊，在南部的话有劳欧阿拉阿拉伯海了，看到吗？这边啊，阿拉伯海是它的南部。OK，and、okay? then Teluk Pasir di timur。OK 啊，这边 Pasir 是它的东部，还有劳欧梅拉底巴拉红海了。OK， 你们有听过红海吗？啊，这个就是劳欧梅拉了啊，在西边的话有这个红海，有问题吗？各位？没有，没有啊。Ben Jun 有问题吗 ？Ben Jun。Hello， 没有没有没有啊 ，OK， so 他讲了这个阿拉伯半岛呢，里面包含了几个米莱亚啦，哦，几个省份啊，比如说 Hijaz、Najd、Yemen、Hadramaut 跟 Oman 啊，看到吗？哦，这些呢都是阿拉伯半岛的啊的主要地方啦，啊 ，OK， 啊，把这些地方你们不用背的啦，哦，考试很少会问的啦，哦，啊 ，di kawasan tengah atau wilayah Hijaz terdapat第一个伊布国大，哎，他讲了，在他的中间点呢、啊、，OK， 在这个 Hijaz 的中间点，我们有三个重要的啊城市了，分别是啊 ，Makkah、Madina 跟 Taif 啊，这个很重要 ，OK， 啊，这个我用红色线画起来呀、啊，啊，很重要这三个地方 ，OK， 好，放个星星 ，OK， 看到吗？这个是 Madina。这个是 Makkah， 下面是 Taif 啊，这三个地方是很重要的。
你们懂为什么很重要吗？啊，因为这三个地方呢，就是我们过后会讲到的深层的啊，关系到拿比摩哈马的。OK， 可以啊。啊，这边是 Hijaz 嘛，好、哦、，Hijaz 这边有三个很重要的地方。啊，可第一个，第一个一步过到印尼德勒大把的可多都干亚述特记，哎，这三个主要城市的都在这个很有策略性的一个位置啦。让我们波勒干，因为不肯帮达里塞基不达刚刚达不达尼亚，然后让它可以发展，啊，发展在这个啊贸易啊，还有农业的活动啦。OK， 可以吗 ，student？ 啊，所以简单讲，这边啊，这整个段呢、啊，最重要是什么地方呢？最重要的是你们 要知道了啊，马卡、马迪纳跟塔伊啊，这三个地方是啊，伊布瓜大洋根定啊，一个很重要的首都，在这个 Hijaz 这边啊，也可以讲是整个阿拉伯半岛最重要的这三个地方。OK， 有问题吗，各位？应该没有啊。Hello， 没有问题。OK， 啊，刘星一，祝你们开 camera 啊。啊 ，turn on your camera 啊，刘星一啊，好，所以现在呢，我们来看看 ，OK 这一段，一项啊，那你帮我练一下这一段呢、啊，来从这边练到去这边呢、啊，什么东西啊？嗯，那么不给多少 ，selepas kerun Tuhan empangan ma。Mari sekitar tahun 300 M berlaku kemesrotan ekonomi dalam masyarakat Arab. Kehidupan sosial yang lemah menyebabkan masyarakat ketika itu tidak mewaris ilmu dari zaman sebelumnya. Okay, 好。所以他讲了 namun begitu、okay? 虽然如此、啊、当这个 empire empangan mari keruntuhan 懂得是 keruntuhan 吗？keruntuhan、啊、的意思就是倒台了 OK、啊、就说 他讲了当这个 mari 的这个政府、啊、倒台过后、啊、差不多在300 M 就是公元300年了、啊他倒台过后呢，就发生了什么 ？Kemerosotan ekonomi。什么是 Kemerosotan？ 啊 ，Kemerosotan 就是啊衰退了啊衰退。OK 啊 ，Kemerosotan 的意思就是衰退了啊。当时阿拉伯社会呢就啊经济就衰退了咯啊，在阿拉伯社会。可以都办手术养的嘛、哎、他们的生活、啊、很弱了。我要不要干嘛才能干这个低大的外星幽默啊，懂得是幽默吗？啊，幽默就是知识了啊，导致当初他们呢都是没有读书的啊，没有什么知识的啊，打比扎曼什伯尼亚啊啊，基本上在啊 before 拿比啊出世啊出生啊啊，那边的人民都是不读书的 ，OK， 可以明白吗？啊，可以。Oleh sebab itulah mereka tidak mampu 啊 membina semula empangan Mari 啊，因为啊他们没有办法在啊建立这个 empangan Mari 啊，啊这个 Mari 王朝。哎，说白了，马上itu masyarakat Arab mengalami zaman kegelapan yang dikenali sebagai zaman jahiliyah. OK， 啊这个很重要 ，OK。啊，所以你们要懂哦 ，zaman jahiliyah 是什么意思？就是 zaman kegelapan 啊，黑暗时代。啊，还记得为什么我们叫它黑暗时代吗？啊 ，Benjun 一向啊，为什么 jahiliyah 会被称之为黑暗时代？啊，忘记了、啊。因为很黑暗。啊，你们要不知道怎样黑暗法。啊，就是赌博啊，喝酒啊，啊，通奸啊，啊，偷东西啊，啊这些了啊，就是黑暗时代了啊完全就是没有读书的啦啊，没有文明的啊，所以他就有讲到了啊 ，jahiliyah berasal daripada perkataan Arab jahalah yang bermaksud jahil 啊，他讲了 jahiliyah 这个字是从哪来的？
是从阿拉伯字来的，而阿拉伯字有个叫做加阿拉的意思啊，就是本来说加幽了，就是很黑暗的意思咯，很邪恶的意思啦，很不好的啊。每个地带门不一样，一拿币，哎，他们当时没有啊，没有拿币，但吉达苏契，还记得什么是吉达苏契吗？啊，就是那个啊，他们的可兰经了啊，当时没有拿币，也没有可兰经啊，什么该本尊就就是参考了。啊，什么是伊斯兰底不跟他干，每个主干门多了啊。当伊斯兰啊要被啊介绍成立的时候，他们呢也啊门多了，当阿拉 SWT 啊，他们也极力的啊抗拒了啊，门多了是抗拒啊这个阿拉的这个啊律法。但尼莱伊斯兰十八该板段很多啊，他们也很抗拒这个伊斯兰的这个尼莱啊伊斯兰的价值了，在他们的生活。啊，其实拿比啊，他一开始啊，他推出这个伊斯兰的这个宗教啊、教育啊、律法说啊，他是被那边的人给欺负的啊，被那边的人啊嘲笑啊、骂他讲，哎呀，你这个人啊，无端端讲什么啊，什么新宗教出来啊，你一定是骗人的啦啊，这个宗教骗人的啊，所以当时候一开始伊斯兰也是很辛苦的啦啊，拿比也是很辛苦的啊。哎，好像今天那乌托邦有个新的宗教出来，你们会相信吗？我们也是不会相信的，讲哎，这个宗教一定是邪教啊，骗人的啊。所以一开始啊啊，这个伊斯兰也是哈、啊、很不简单呐啊啊，把过后就开始越厉害了啦。OK， 有什么问题吗，各位 ？Hello， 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啊。OK， 好，所以好像有一个图发了，是 Embangan Maridi Yaman 啊，在这个也门呐 啊有这个啊。安邦安马律啊，最后他没落了啊，当时他们的那个地方是这样的了，没落了，剩下的这个地方，啊，好，现在我们来看看呢、啊，哎，正式有讲到了什么是啊 ，system masyarakat jahiliyah， 哎，首先看它的政治是怎样的啊 ，politik， 啊 ，so masyarakat Arab sebelum kedatangan Islam hidup dalam kelompok kumpulan dan kabilah yaitu kaum Hadari dan kaum Badawi， OK。所以他讲了 ，before Islam 来的时候，他们是活到怎样的呢？可隆博，懂什么是可隆博吗？啊，来 ，Van Jun， 懂什么是可隆博吗？啊 ，Hello， Van Jun 有在吗 ？Van Jun 没有反应了。啊，可隆博就是部落的意思。啊，所以 before Arab 来的，before Nabi 来的时候，他们的啊，伊斯兰那些人呢，他们是活到好像部落这样的咯，一 gang gang 的，啊，你这一 gang 那边一 gang 那边一 gang 的，啊，所以他们那当时的部落呢是有分成两个了，一个叫做 Kaum Hadali， 一个叫做 Kaum Babi， OK， 你们记得这两个部落啦， OK， 可以吗？ Hello， 可以，可以啊， Kaum Hadali 还有 Kaum Babi， 好。来，Ben Jun 啊，来练一下这两个 point。Hello， Ben Jun 有在吗 ？Ben Jun 有反应的。嗯、啊、，Ben Jun 不见掉了啊 ，Ben Jun 有反应的。嗯、啊，一向你听到我声音吗？啊，我听到的。听到啊，啊，不用紧啊，一向，你来帮我练一下这两个过。Kaum Hadari tinggal di kota dengan menjalankan perniagaan dan memiliki binatang ternakan. Kaum Badwi pula hidup secara nomad dengan memelihara binatang terkenaan.ternakan。OK， 好。OK， 我们来看看啊，说他讲了，首先这个高恩哈达利呢，他是住在哪里呢？他是住在哥达等阿门加兰干布尼亚加安呢。啊，这个哈达利呢，他是啊住在那城市是比较啊做生意的啦，还有拥有这个比纳丹的纳干。什么是比纳丹的纳干？就是畜牧业了，懂什么是畜牧业吗？啊，好像养那个牛啊、羊啊，
鸡啊，啊都在畜牧业了。OK， 可以明白啊。啊，然后这些高温巴比呢，他们是活到好像啊，说起来 normal， 我们是 normal 嘛。啊 ，normal 的意思呢，就是游牧民族了。懂什么是游牧民族吗？啊，就是啊，到处走来走去的啦，啊啊，然后在沙漠这样的，啊，就是也是有养这个动物了，啊，游牧民族。OK， 可以明白吗，淑珍？啊 ，Ben Jun 有在吗 ？Ben Jun 怎么还是没有反应的？啊，好 ，Next one，OK，、okay, 我们来看看啊，下一个 point。好，所以下个 point 还有讲到了啊 ，Mereka mengamalkan sistem kabila yang dikuasai oleh seorang sheikh 啊啊，所以每一个部落呢都有一个领导人的啊，那个人叫做 sheikh 了啊 ，seorang sheikh yang dilantik sebagai ketua mestilah 啊 disukai oleh 啊 ahli kabila matang berani 啊 sanggup mempertahankan buahnya dan pandai beritato 啊，他讲了要怎样从一个谢呢、啊、一个领导者呢，首先他一定要被他的阿里卡比拉喜欢、啊、什么是阿里卡比拉呢，就是他的部落的那个会员喜欢、哦、OK， 马当是什么意思呢、啊、马当就是他一定要很成熟了、啊、成熟 Berani、啊、一向懂的是 Berani 吗，勇敢，对了，勇敢 And thenSome good mempertahankan kuatnya. 懂什么是 mempertahankan 吗？就是捍卫了。OK， 要愿意捍卫他的kuat，就是他的那个地方啊，他的部落，还有邦代伯比达伯比达多，懂什么是伯比达多吗？就是演讲了啊，要很厉害演讲啊，所以你看到了。这个也是很重要啊，考试可能会问的如果今天你要成为一个 shit 的话 ，OK， 你要有什么特征所以这个很重要，放个心心啊，那个人一定要被他的卡米拉会员喜欢啊，要很成熟啊，勇敢啊，愿意捍卫他的部落啊，还有很厉害演讲啊 ，OK， 可以明白吗，各位？一向可以明白吗？可以啊。新一可以明白吗？新一也是没有反应啦。新一文俊呢？文俊完全完全没有反应啊，跟我在周末啊。好 ，next one。OK， 来，一向你帮我练这一个 point Hello， 一向有在吗？很压断 masyarakat Kabila adalah berdasarkan keturunan yang di diistilahkan sebagai semangat asabia. Mereka bermegah dengan kabila masing-masing.Mereka juga sering berperang untuk merebut kuasa pegaru yang harta. OK, 对了，所以他讲了这个masyarakat kabila 他们呢是 berdasarkan keturunan 就是一代传一代的啦yang diistilahkan sebagai semangat asabia 了他们就是有一个叫做 semangat asabia 的啦就是说他们每个部落都是一代传一代的。Mereka bermegah dengan kabila masing-masing. 他们就是很跟着自己的部落了啦。Mereka juga sering berperang. 懂什么是 berperang 吗？就是打仗了。他们也是经常打仗了，打来打去的。为了什么呢？为了 merebut kuasa pengaruh dan harta. 为了争权夺利啦。争权啊，争领导力啊，还有争财产啊。harta是财产。OK， 有什么问题吗？Hello， 没有啊？去了。OK， 好，下一个段落他讲了，di kawasan Makkah terdapat kaum Arab Quraisy。OK， 在 Makkah 的话呢，有我们这个
Arab Kurasi 的这个高翁啦，啊，杨门 W 来门巴就干，不然大家看，哎，他们呢是负责啊行政跟啊进行这个贸易活动啊，啊，那么我们都马卡本啊的安全不受，啊，虽然如此，啊，马卡拉也是曾经被啊被他的敌人给侵犯过了，啊，传统也阿布拉哈。啊，本文的哈沙要因为本汉丘干卡巴啊，比如说这两个政府呢，曾经有想要本汉丘干就是破坏这个卡巴了。哎，卡巴就是那伊斯兰的那个啊圣品啊，啊，就是那个很重要的一个石头来的啊，卡巴。啊，本代表的马卡的布鲁斯奥雷巴丹阿达杰巴丹亚，本代表beberapa bidang dengan tugas tertentu seperti darun nawa。OK， 啊。说到说马卡的这个行政呢，啊，就是有一些这巴丹跟贾巴丹呐，和一些行政组织来啊来管理的啦。比如说这个达伦纳瓦啊，所以我觉得后面这两个 point 没有什么重要啦，啊，比较重要的是这个 point 啦，啊要成为这个啊 shape 有什么条件啊，然后这个什么啊阿萨比亚也是蛮重要的啦，啊什么是什么啊阿萨比亚，就是说他们的那个部落啊是。啊，一代传一代的，啊，然后他们的部落呢也经常打仗啦，而为了争权夺利啊，这个也是要知道。然后 ，OK， 你们也是要知道就是这个了，啊，高翁阿拉库莱西的啊，他们是在马卡呢是啊拥有最多的那个八仙比例的啦，啊，就说马卡里面的人主要都是阿拉库莱西人啦，啊 ，before 啊伊斯兰出现的时候啊，都是阿拉库莱西管这个马卡的。所以你们可以看看、所以这个呢就是当时候的那个、游牧民族了，看到吗、他们是分 gang 的、Ilustrasi menunjukkan kehidupan berbuat-buat、berdasarkan kabilah masing-masing、他们是自己 gang 住一个地方、每个 gang 都有一个地盘这样子的、好、看到吗，什么是卡比拉、就讲了属部邦沙跟高翁、就是一个民族一个种族的一个属部了、好，所以下一个呢就会讲到 economy 啦， OK 啊，我今天应该是不会进入这 economy 啦、因为这个还有很长可以讲、maybe 我们下一堂课才进入啦， OK， 好，所以有什么问题吗各位啊？